嗨，大家好，在这个视频我们说什么？我们说上个星期和上上个星期，前2个星期我咳嗽，我咳嗽的时候，我试了什么方法？我试了很多方法。今天我说我试的6个方法，6个方法。这些6个方法，有的还行，有的还行，有的很有用，但是有一个方法很有用，很有用，而且很快很快。这个方法我最后说，所以你们不要走，你们看到最后，好吧？好，现在呢，我还有一点点咳嗽，但是比2个星期以前好多了。因为2个星期以前还有上个星期，我咳嗽的不能说话，你好，一说话就咳嗽。还有晚上睡觉也不能睡觉，睡觉的时候咳嗽的睡不着，所以我不能躺着睡觉，有的时候我要坐着，因为你坐着的时候你咳嗽的少一点，所以很不好。希望我们每个人都很健康啊，身体很好，很健康，没有问题。我先给大家看一下有什么，我把这些东西拿来。好，第一个方法是什么？第一个方法是吃药。我吃了1、2，还有一个3，我吃了3种药，我觉得有用，但是我不知道很有用还是还行，但是有用。吃药，这个是1片、2片、3片、4片，这个是药片。那第二个方法是橘子，这个是橘子，橘子是这样，你可以扒橘子皮或者剥橘子皮。这个橘子皮很香，橘子，这个是扒橘子皮，这个是橘子的肉。在上一个视频，我说了，我烤橘子，对不对？烤橘子是，这张照片就是这个橘子它已经黑了。为什么烤橘子呢？因为这个橘子对你的咳嗽很好，但是这个橘子的皮，这个橘子皮里有很好的东西，但是我们不能吃这个橘子皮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烤橘子的时候，这个橘子很热，所以这个橘子皮里很好的东西，它嘟到这个橘子的肉里，所以你烤了以后，你可以把这个橘子皮扒下来或者剥下来，然后把橘子皮扔了，不吃橘子皮，吃里面的橘子肉，这样你对我们的咳嗽更好。这个橘子更有用。还有我也试了蒸橘子。蒸橘子是什么呢？就是下面有水，然后这个橘子在上面，这个橘子不在水的里面，不是咕嘟，是在水的上面。这个水它有让这个橘子也很热，所以蒸橘子也可以，也是让这个橘子皮里很好的东西，然后到这个橘子的肉里。还有一个方法也是用橘子皮，但是这个橘子皮不是这个新的橘子皮，它是这个橘子皮，然后你放在这里1年、2年、3年、4年、5年，放很多年以后，然后你拿这个橘子皮，然后你把皮放在水里，咕嘟煮橘子的皮，它就是茶，然后你煮这个茶，它对你的嗓子很好，就是这个叫陈皮，陈呢就是5年6年很长时间。在广东他们很喜欢这个，但是也很有用，陈皮，所以我也试了这个陈皮喝茶。还有一个方法是这个，我忘了拿这个，现在我去拿这个东西。这里有一罐这个东西，这个也是橘子皮，这个也是橘子皮，看到了吗？看到吗？
但是这个我觉得还行，很多别的人他们用那种叫化州橘红，也是橘子，橘红，因为它是红色的。然后化州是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的这个橘子它更好。然后他们用不知道什么方法，然后做那个化州橘红，和这个有一点不一样。但是那个听说对你的嗓子很好，我听说这个化州橘红对嗓子很好。That's good。但是我想买那个化州橘红，我买错了，我买了这个，所以这个还有这个橘子，还有这个茶都是橘子很好哦。第3个方法是做汤，但是这个汤不是吃的汤，是喝的汤，就是你有很多水喝的汤。用什么做汤呢？这个水果是什么？是雪梨，所以这个雪梨对嗓子很好。你可以吃这个雪梨，也可以用这个雪梨做汤。这个汤呢，就是放在水里咕嘟咕嘟咕嘟煮。但是用雪梨和什么？用这个梨和这个是肉，梨和肉，用梨和肉，还有这个是百合。我不知道你们用不用这个，但是这个是一种中药，就是中国的药，中药。所以这个呢也对你的嗓子很好。梨、肉和百合一起煮汤啊，这个很好喝，我觉得这个也有用。还有一个汤是白萝卜。现在我的家里没有白萝卜，我吃完了，放一张照片。这个是白萝卜加蜂蜜，这个是蜂蜜，所以白萝卜和蜂蜜对你的嗓子也很好。所以这个是第3个方法，有这个汤和这个汤，喝汤。第4个方法是用盐。这个盐就是我们吃饭的时候，我们如果吃没有味道，然后你放那个白色的盐，所以你吃放了很多盐，太咸了。盐，然后用那个盐和水，你早上的时候和晚上的时候，你漱口是什么呢？盐水，然后吐掉，这个叫漱口。因为这样你的嗓子还有你的这个嘴里有更干净，所以这个是第4个方法，用盐水漱口。这个方法怎么样呢？我觉得有用，因为我的朋友告诉我这个方法，还有我的一个学生也告诉我这个方法。以前我不知道这个方法，谢谢你们告诉我，他们都说这个方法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方法有用。还有第5个方法是吃这个是一片，但是它不是药，它是你含在嘴里，你不吃，你含在你的嘴里，然后你就可以你的嗓子觉得哇很凉快，对嗓子很好。所以我试了这个，我也试了这个，这个是我的学生给我的，还有这个，所以我试了这个，还有这个，还有这个，我试了这3个，含在你的嘴里，对你的嗓子很好的。我觉得这个有一点点甜，这个有一点点苦，很苦。这个还行，所以现在我用这个最多，因为这个也是我的朋友告诉我，
我的朋友说啊，这个很好很好，所以我用这个最多，很有用很有用。还有第6个方法就是这个方法。就是我在这个视频开始的时候，我说哇，这个方法很好很好。我晚上睡觉你咳嗽，但是你想很快很快的不咳嗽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用什么呢？你用这个东西，创口贴，然后呢，你用这个打开这个创口贴啊，不对，不是这样打开的，我错了。不是这样打开的，对不起，不是这么撕的，应该是这样撕的。这样你看它写着一个打开，从这里打开，就是这样撕。但是我每一次我都忘了，我都这样撕，但是很难。然后呢，把这个创口贴拿出来，把它拿出来，然后在这里你放什么呢？创口贴和这个很好，这个叫风油精，我觉得你们的国家有差不多的。这个风油精，我们怎么用这个风油精？平时如果我头疼，然后我用这个风油精，这里好了，或者我的鼻子不舒服，然后我用一点在我的鼻子这里，好了，在这里都可以。所以这个很好，然后呢，你把这个风油精倒在这里，然后你把这个创口贴贴在这里，真的很好的方法，很快，没有咳嗽的那么多，咳嗽一点了，很好，所以我每天用这个方法。这个是为什么今天你们一看到我的这个脖子这里还有这个创口贴，因为昨天晚上我又咳嗽了一点，所以我又用了这个方法，创口贴和风油精，记住了吧？很好的方法。好啦，这些就是我用的东西，是我咳嗽的时候的6个方法，希望你们不需要这6个方法，希望你们都很健康，这个健康很重要。好，谢谢。还有你们知道咳嗽的时候有什么别的方法？你觉得有方法吗？好，谢谢，再见。